做伙读圣经，今仔日7月7日，咱做伙来读诗篇第42篇到第50篇。咱用的版本是现代台语译本。第42篇，上帝啊，我的心迫切羡慕你，亲像鹿迫切羡慕溪水。我的心喙焦羡慕上帝，永活的上帝。我什么时会当到上帝面前去朝见？我明日用目屎准饭吞。我的对敌一直问我，你的上帝伫倒位？我早前带众人做阵去上帝的厝，用欢喜称赞的声，大家守节。我对念这的代志，心非常悲伤。我的心啊，你是安怎郁卒？是安怎伫我内面海惨？着仰望上帝，我要求要称赞伊，因为伊是我的拯救者，我的上帝。我的心伫我内面郁卒，所以我要对约旦的地、黑门、米沙的山写念你。你的瀑布出声，深恩甲深恩相呼应。你的波浪，你的大影隐瞒我。彼时，上主施了伊的慈爱；眠时，伊予我唱歌，对使我活命的上帝祈求。我要对上帝我的石盘讲：你是安怎袂记得我？你是安怎着因为对敌的压迫、悲伤行来行去？我的对敌求我。拍碎我的骨头，因一直问我：你的上帝伫倒位？我的心啊，你是安怎郁卒？是安怎伫我内面海惨？着仰望上帝，我要求要称赞伊，因为伊是我的拯救者，我的上帝。第43篇，上帝啊，求你主持公道，对无敬畏你的国替我伸冤。求你救我脱离奸诈不义的人。你是我的上帝，我的堡垒。你是安怎帮助我？我是安怎着因为对敌的压迫、悲伤行来行去？求你显出你的光甲真实来引带我，带我去你的圣山，到你的会幕。我就来上帝的祭坛，到我极大欢喜的上帝遐。上帝，我的上帝啊，我要弹琴称赞你。我的心啊，你是安怎郁卒？是安怎伫我内面海惨？着仰望上帝，我要求要称赞伊，因为伊是我的拯救者，我的上帝。第44篇，上帝啊，你伫古早，阮的祖先的时所做的代志，阮有亲耳听见。阮的列祖有对阮讲起，你有用你的手赶走列邦来栽培阮的祖先，有降灾下，互遐的民族来互阮的列祖发展。因毋是靠家己的刀剑得到土地，嘛毋是用手骨救家己，是你的正手、你的手骨。你的面的光救因，因为你爱因。上帝啊，你是我爱王，求你出命令拯救哪国。阮靠你车刀阮的对敌，靠你的名吞达攻击阮的人。我无倚靠我的剑，我的刀嘛袂救我。你有救阮脱离对敌，互怨恨阮的人失败见效。我要归日夸口上帝，要永远称赞你的名。毋过，现在你放杀阮，互阮受凌辱。你无甲阮的军兵斗阵出阵，你互阮伫对敌的面前滑头逃走，出在怨恨阮的人抢夺。
你互阮亲像羊，互人吞食。你甲阮赶线去列邦，你互你的子民俗俗啊卖。你敢有得到什么利益？你互阮受隔壁国凌辱，互四围的人啼笑讥刺。你互阮伫列邦中做笑话，互因对阮害头。因为你骂诽谤的人的声，因为对敌甲保阮的人的缘故，阮规日受凌辱，满面见笑。这个拢临到阮，阮犹无袂记得你，嘛无违反你的约。阮的心无违背你，阮的骹步无偏离你的路。你竟然甲阮拍倒伫豺狼出入的所在，用死的应允答阮。阮若袂记得阮的上帝名，伸手欢迎别个神明，上帝兼看袂出，伊一定知人心内的秘密。阮因为你的缘故，规日受杀害。人看阮亲像要互人抬的羊。主啊，你着精神，哪会晓得困？求你起来，毋通永远放杀阮。你是安怎回头毋睬阮？是安怎袂记得阮所受的压制甲苦难？阮已经趴伫土粉，目肚搭伫涂骹，求你起来帮助阮，因为你的慈爱，求你救赎阮。第45篇，我的心唱出美好的话，我要唱为着王做的诗。我的字亲像作家老练的笔，你比所有的查某人较漂泊。你讲的话真优雅，所以上帝赐福你直到永远。大权能的王摇着下剑，显示你的阳光甲威严。为着真理、谦卑、公义，你威严徛马进前，必战必胜。你的正手做通行为的事，你的箭真来射通王对敌的心，互因拢倒伫你骹下。你的宝座是上帝所赐，煞到永永远远。你的国的权柄是正直的权柄，你以爱公义，掩恶不法，所以上帝，你的上帝用欢喜的油抹你，超过抹你的端盘。你的衣服有墨药、沉香、肉桂的香味，对唱歌的王宫有弦乐，互你欢喜。你王妃的中间有列国的公主，王后用上纯的金砖塔徛伫你正边。查某囡仔着真少听，上细想，着袂记得你的百姓甲你老爸家。王为乱冒你的水，伊是你的主，你着顺服。太你的人民回来送礼物，百姓中的好野人回来对你求温情。王的新娘伫宫内非常荣华，伊穿金线绣的礼服，伊穿绣花的礼服，互人带到王面前。判价的在色女对伫后面嘛来到你面前，因欢喜快乐，互人带入王宫。你的子孙会刷接你的列祖，你要设立因伫全地做王。我要互你的名代代受纪念，万民会永永远远称赞你。第46篇。
上帝是咱的避难所，咱的溃烂，是患难中及时的帮站。虽然地大变动，山刷到海中，海水野涌哗哗吼，山因为海涨摇出，咱拢免惊。有一条河，伊的水流互上帝的城欢喜，就是至关上帝徛起圣的所在。上帝踮伫遐，城一定袂摇动。天不光，上帝就帮助伊。列邦哗哗吼，列国动摇，上帝出声，地就逍遥。上主万军的统帅，甲咱同在。哪国的上帝做咱的要塞？来看上主的所做，看伊伫地上奇妙的作为。伊压制经，斩断枪，放火烧战车，伊互战争拢煞，全地和平。伊讲，拢静静，就知我是上帝。我伫列邦受尊崇，伫全地受尊最大。上主万军的统帅甲咱同在，哪国的上帝做咱的要塞？第47篇，万民啊，恁拢着拍扑啊，着用欢喜的声，大声对上帝欢呼。上主至高的上帝应该受敬畏，伊是大君王，统治全地。伊互万民降服阮，互列邦屈服伫阮骹下。伊为着阮经永远的土地，做伊所疼爱的子民夸耀的产业。上帝上去做宝座，万民大声欢呼。上主上去坐王位，扫角但拢大谈。恁着唱歌称赞上帝，唱歌称赞，着唱歌学乐咱的王，唱歌学乐。上帝是全地的王，着用诗歌称赞伊。上帝坐伫圣的宝座，上帝做王统治万国，列邦的贵族自治，要做阿伯拉罕的上帝的子民，因为地上的君王拢归属伊，上帝大大受尊崇。第48篇，上主至大，伫咱上帝的城，伫伊圣的山，应该大大受称赞。锡安山伫北面，悬阁好看，全地所欢喜。大君王的城，上帝伫城的要塞伫固守，互人知伊是避难所。看，列王自治，斗阵进军要攻城，因一个看到这个城就误影，惊吓，赶紧逃走。因伫遐摇摇喘，亲像吹准的妇人人痛疼，亲像他死的船互东风拍破。伫上主万军的统帅的城内，伫咱上帝的城中，咱捌听到，现在亲目看到，上帝要固守这个城到永远。上帝啊，伫你的殿内，阮笑念你的慈爱。上帝啊，你的名传到全地，乐乐的声透到天边海角。你的统治充满公义，你的判断正确。锡安山着欢喜，犹大的城市着快乐。恁着说锡安，周围说一轮，点算声塔，
观察城墙，欣赏宝瑞，通互恁对后代宣告。这位上帝是咱永永远远的上帝，伊会永远引带咱。第49篇，万民啊，拢着听，世上拢总的居民啊，着耳耳孔听。无论卑贱尊贵，好野善者，拢着听。我的嘴要讲智慧的话，我的心要想明理的事。我要耳耳孔听比如，单听解说奥秘。歹人用诡诈包围我，伫患难的日，我嘛毋惊。因挖靠财富，夸口好野，因无一个有法度赎回家己。嘛袂当用钱对上帝赎回性命，因为赎回性命的价钱伤贵，永远付袂起。人袂当久长活地，免受毁灭。有人看到智慧的人死，愚妄无知的人嘛拢灭亡，钱财拢留互别人。因想讲，因的厝会永远留地。因徛起的所在会煞到万代，所以用家己的名和家己的地。毋过人袂当久长享受富贵，会亲像精神死去。这是挖靠家己的人所行的路，是赞同因的话的人的结局。亲像注定落阴府的羊，死亡做因的牧者带因一路到坟墓。因的身躯伫阴府消灭，无阁有徛起的所在。毋过，上帝会赎回我脱离阴府的关系，因为伊会接纳我。人发财，家庭家天光彩，你毋免因为安尼着惊，因为伊死的时无一项带回去，伊的荣华袂缀伊去。虽然伊在生家己夸耀有福气，成功得到人的呵乐，伊最后嘛着去见因祖公，永远袂阁看见光。人袂当久长享受富贵，伊会亲像精神死去。第50篇。上主全能的上帝对东到西出声，号召全地对水无比的色暗，上帝发出光。咱的上帝来临一定袂静静，有炎火伫伊面前咧倒，有暴风伫伊四围咧扫。为着要审判伊的子民，伊调天甲地来作证。伊讲，要调集我圣的子民来我遮，就是用祭司甲我立约的人。天要显明伊的公义，因为上帝本身是审判者。我的子民啊，着听我要讲。以色列啊，我要控告你。我是上帝，你的上帝。我无因为你的祭司责备你，你的烧化祭时常伫我的面前，我毋免对你的牛条接受公的牛，嘛毋免对你的羊条接受公的山羊，因为树林内的百兽，正山的精神拢属我，山内的白鸟我拢捌，旷野的走兽嘛拢属我。我若枵，嘛袂甲你讲，因为世界甲万物拢属我。我减话食牛犅的肉，啉山羊犅的血。你着用感谢做祭献予上帝，着对至高者谢愿。伫患难的日，你着求救我，我要救你，你嘛着尊重我。毋过上帝对歹人讲，我哪有权念我的规例，喙讲我的约？
其实你厌恶假是将我的话定伫甲遮后，你见着贼就甲伊同心，甲行奸淫的人斗阵。你的喙讲歹话，你的指制造奸诈，你随便讲兄弟的是非，侮辱你的亲人，你做遮个代志，我点点无出声。你煞想讲我甲你共款，毋过我要责备你，将遮个代志摆伫你的目睭前。恁遮个袂记得上帝的人啊，着想即个事，正免我将恁拆喙，无人通救恁。所有用感谢献祭的人是伫尊重我，行正路的人，我要互伊得到上帝的拯救。咱今仔日读的圣经节伫诗篇第42篇到第50篇。